木叔给关注中东问题的朋友提供两点有关美国和土耳其互动情况，大家需要密切留意。第一， WSJ 报道称，面临土耳其指控的美国牧师可能会在下个月获释，这毫无疑问给美国和土耳其的关系带来了新的希望，土耳其自然还是美国在中东的小伙伴。第二，一名土耳其高级官员前天表示，土耳其将很快与美国军队在叙利亚北部地区战略城镇曼比季进行联合巡逻，这是美国和土耳其在叙利亚问题上态度一致性的重要表征和进展。这两点说明了什么？是不是很多人疑惑了，认为土耳其在美国和俄罗斯两边通吃？木叔这篇文章就来谈谈美国和土耳其的分分合合，埃尔多安到底要站在哪一边？任何国家的外交政策都不是一成不变的，都是由国家利益变化所决定的。所以我们观察国际关系的历史，总是能发现不少国家打打杀杀又和和美美。远的不谈，就谈二战以来这70多年吧，很多国家间的关系也发生了极大改变。因此谈土耳其到底在哪一边，是还是先谈谈历史，再看看现实吧。木叔要说的第一点是，国家关系以国家利益为动因，举个例子大家更容易理解。比如以色列和苏联的关系，1948年以色列独立时，苏联是支持的，而且没有苏联的支持，可能联合国安理会都不能通过巴黎分治决议。此后的战争中，在苏联的默许下，通过捷克等东欧渠道，以色列获得了大量的军火，为在战争中和阿拉伯人拼命立下了功劳。但是50年代之后，苏联外交更加转向到支持阿拉伯人，而美国对以色列的支持才更加公开。在60年代的第三次中东战争后，苏联甚至要求东欧国家都要和以色列断交，于是之前的朋友成为了敌人。一直到苏联解体，东欧巨变，以色列和他们的关系才缓和。更具体的例子如波兰。1968年冬天，波兰食品短缺，工资较低，学生骚乱。当时的波兰领导人戈穆尔卡竟将其归类犹太复国主义捣乱。为转移对经济改革失败的指责，他把波兰犹太人社区称作共产主义内部的第五纵队，成千上万波兰犹太人被歧视，进而丢掉工作。反犹主义在官方指导下盛行，32000犹太人中的一半很快被迫逃离波兰。直到1989年，时任副总理、波兰出生的西蒙·佩雷斯访问波兰，双方关系转暖。当时东欧巨变已经发生，1990年波兰和以色列的关系才恢复正常。1991年波兰总统法文萨访问耶路撒冷，为波兰曾经的反犹主义而道歉。因此谈土耳其外交，国家利益随着时代的改变而不同，就会给国家关系带来极大不同。第二点就来谈谈土耳其与外国关系的现实。奥斯曼帝国之后，土耳其被瓜分，俄罗斯和英法等国都是参与瓜分的主力，土耳其当然与他们的关系不好。其实是历史上土耳其和俄罗斯屡次发生战争，原因几乎都在于俄罗斯对黑海出海口偏执的扩张政策。在此背景下，土耳其和英国甚至一度结盟抗击俄罗斯，但奥斯曼帝国在一战中站错队，最终土崩瓦解后，之前的朋友也变成了敌人，敌人更是敌人。这就是国家利益影响国际关系的典型。二战后，土耳其成为美国遏制苏联南下的主要屏障，该国和美国的关系的大发展由此开始。后来土耳其加入北约的也是美国一手策划，主要就是针对苏联，土耳其也当然愿意，毕竟该国和俄罗斯历史上不共戴天，打了无数次仗，每次几乎都是土耳其输，因此土耳其接近美国也是理所当然的事情。不过苏联解体后，特别是美国反恐战后，对土耳其的需求下降，而此时的土耳其国内极端主义思潮和大国思潮也崛起，认为经济高速发展后可以有进一步挑战中东秩序，
甚至恢复奥斯曼帝国荣光的时代来临了。美国人当然不喜欢极端的土耳其，双方摩擦就越来越多。如今美国因为穆斯问题对土耳其的制裁，只是双方分歧的一个表象罢了。第三，谈谈土耳其对外关系的未来。就如同穆叔在最开始所言的，土耳其未来会在哪一边，是继续和美国一起，还是找新朋友俄罗斯？穆叔此前也说过，国家利益驱动国际关系，土耳其和俄罗斯在前两年还因为土耳其打下了俄罗斯空军战机而极度恶化。但后来埃尔多安到莫斯科访问，对此问题双方找到了解决方式后冰释前嫌，甚至关系一度还很不错。俄罗斯、土耳其、伊朗三国还为叙利亚问题进行了所谓三国元首会，这能让美国高兴吗？特别是土耳其在美国支持以色列的立场上非常抵触，对美国搬迁驻耶路撒冷大使馆非常不满，美国也对土耳其国内日益保守的宗教势力表示不满。其实本质还是对土耳其这个北约国家竟然和俄罗斯勾勾搭搭，特别是要购买 S-400 等武器，心里不舒服。不过穆叔认为，土耳其未来还是要和美国走到一起的，土耳其需要的东西俄罗斯难以完全满足，第一是经济发展的市场，第二是土耳其的大国雄心。土耳其经济高度依赖外资和外债，外债占到了该国 GDP 的一半以上，这意味着没有美元等西方出口市场的支持，土耳其经济高速发展会成为云烟。这种经济动能俄罗斯给不了，因为俄罗斯自己还遭受美国制裁呢。而土耳其一直希望能在国际舞台发挥更大作用，俄罗斯的战略空间被西方挤压得比较厉害，在中东的话语权减弱，土耳其的主场是中东，如果能和美国协调立场，在中东问题上发挥的作用获得美国认可，要比与俄罗斯协调交流强得多。所以一个多月前穆叔的判断就是，土耳其和美国因为穆叔的争端会找到一个解决办法，这不是随便猜测，是根据以上的分析做出的趋势性判断。毕竟之前土耳其和俄罗斯这两个历史上的宿敌国家都能和解，与美国有着更多共同利益，他们当然也不会为了一个牧师势同水火，因此土耳其可能会改善与美国关系，缓和美国制裁，发展本国经济，且依然维持在军事上和北约的与美国在地区问题上的合作，同时也要和俄罗斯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以保留埃尔多安的面子和土耳其对外展示的大国独立性。这个度要看埃尔多安如何把握了。你如何看待美国和土耳其关系改善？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